人，夫人，你怎么了？金小姐，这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我好心好意来看夫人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？收起你的虚情假意。哼，我已经联系了江城的各大媒体，说顾夫人久病缠身，危在旦夕。明天你们顾氏的股价就会腰斩，看我今世釜底抽薪，你还有这般语气跟我说话，你卑鄙无耻！哎呦呦，顾夫人该是不行了吧？那怕是要让你失望了。夫人，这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不久就会好转。金小姐还是吃了没有文化的亏。你大兴，让江城最好的专家给大家讲讲。大醒来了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一类在睡眠中因上气道反复塌陷、阻塞导致低氧血症、高碳酸血症、夜间胸廓压力增高等一类综合征。临床患者就诊过程中，主诉主要是打鼾，尤其是床伴说鼾声震天响，突然之间呼吸的暂停。白日的话打盹、瞌睡增多、注意力不集中、情绪障碍等等。长期以往的话，主要可以引起心脑血管病、2型糖尿病的危险。大醒医院睡眠门诊都能治，呼吸暂停、真天响及时就医，睡更香。